大家好，我是赵老师，一个专业从事20年的育儿师。我会不定时在这个平台分享一些食疗方的案例，希望能够帮到大家。今天在菜市场遇到邻居小黄，住在他旁边的我经常能听到他家里似乎跟他婆婆在争论些什么。今天抱着劝劝他的心态跟他聊了几句，吊水怎么不能打了？那么多孩子都用了，你这么厉害，你怎么不是医生？婆婆说孩子白天咳，晚上咳，吃不好，睡不着。为了给孩子治感冒咳嗽，我跟婆婆的关系越来越僵。婆婆坚持要去医院给孩子打抗生素。婆婆心疼孩子，怪我不同意给孩子打抗生素，说我这亲妈比后妈还心狠。可是就是因为我是亲妈，那个当妈的不想让孩子少受罪，早点好呢。其实孩子也不是没有去医院吊过水。前几次感冒，哪次不是在医院住78天？看上去是好了，不咳了，事实上治标不治本，不然为什么又反复了呢？最关键的还是孩子的抵抗力一下就变得特别差了。以前1年半年的感冒一次，喝点999感冒灵胶囊就好了，可现在1个多月就大病一场，非要到医院打针才能好。听到这里，我便问了他儿子咳嗽的症状，又通过微信看了他儿子照片，孩子脸色萎黄，下眼袋肿大，然后又问孩子平时生活的细节，大便是否规律等，把孩子情况简单说了一遍之后，我就肯定了孩子这是脾胃虚弱导致的咳嗽。这个情况我建议他给孩子用食疗方，给孩子吃不出3天孩子就好了材料：新鲜石黄皮100克，雪梨2个，新鲜枇杷叶5张，蜜枣2粒，瘦肉500克，水10碗，盐少许。步骤1：新鲜石黄皮洗干净表面的绒毛；2、拍扁备用；3、雪梨去皮去心切块；4、枇杷叶去除背面绒毛剪成小片；5、瘦肉去除肥油切成小方块；6、全部处理好食材；7、与水一同下锅8，大火煲开，小火1小时，煲好加少许盐即可饮用。9、可以开喝。下午去卖菜的时候遇到邻居说孩子下午咳的时间明显变短了，看来效果还是非常显著的。想要知道你家宝宝感冒咳嗽是否与脾胃有关吗？大家可以对照看看下图，如果宝宝没有这种症状的，家长可以把宝宝的拍照片发下，我会针对具体症状给出合理的护理方案。其实不只是脾胃导致的咳嗽，还有寒咳、热咳、有痰无痰，还有一些小毛病，类似于便秘、拉肚子等方法，都整理个人的公众号90后妈妈育儿里面了。家长朋友们，我都会给的。同为宝妈，深知带娃的不容易啊。